入乡随俗就得泡着吃，好吃不难找，南哥帮你跑。今日方中山胡辣汤42，甜豆腐脑4块。豆香味儿挺浓的啊，点出来的豆腐，然后加上咱们这种砂糖，甜香味儿、豆香味儿混合在一块儿，就像咱们喝那个豆浆里面加糖的那种香味儿一样。不过这个就是有这个固体的感觉啊。精品胡辣汤9块，这个确实辣啊，是那种呛嗓子眼的那种辣，淡淡的花椒味儿，能吃出来麻椒的香味儿，主要是胡椒还有这个辣椒面儿。但是现在喝到汤底的那个牛骨汤的那个味道了。这里面有这个面筋，还有这个牛肉片，牛肉片挺厚的啊，跟咱们这醋椒汤啊，除了那个酸度不一样，辣度是一样的啊，要呛辣。葱花油饼7块钱一张，喝一口啊，就像咱们炸果头的那个味儿，糖果子不要糖，面香油香气的味儿，有这个小茴香籽儿，特别香。咱来一个天津的本地早点吃法啊，给它泡上。茴香味儿，还有那种葱花味儿，加上这个胡辣的那个辣味儿，吃的特别过瘾啊！牛肉盒9块钱一个，这粉条就是红薯粉条嘛。然后牛肉呢，几乎就变成那种牛肉末了，但是它里面的那个香料的料香味儿特别浓，葱花的味道挺重的，后口有一点胡椒的辣味儿，外壳是酥脆的。这个要泡一下汤，我觉得也挺好吃啊。不知道郑州当地有没有这种泡着吃的吃法啊？但是在天津，我们喜欢把碳水放在这个卤里啊、汁儿里啊泡着吃，特过瘾。水煎包1块钱一个，跟牛肉盒那个馅儿差不多，但是这个好像葱味儿更多。皮儿很软，是那种发面的那种薄皮儿，馅儿挺大。刚才看见人家做了啊，这水煎包简单的一包，啪往里面一扔，底下面平了，上面正好摔出来这个椭圆的形状，然后往里加水一盖盖就出来这种干了啊，跟咱天津的那个锅贴口感是一样的，脆脆的。好，我们总结一下啊，他家这个环境呢面积不大，就是早点铺的那种局促感。我呢特意晚来一会儿，我怕排队，9点半来的，还是没座，性价比没问题啊，和天津的早点价格差不多。